风台扫过哦，伫台南沿海有超过1万户徛在厝顶受损，即马又有风台接近咯，灾民是赶紧伫厝顶来搭布棚要来查雨。即届将军佮北门渔港的牌仔升等甲真食力，中央是公布讲上济通补助25000股，也毋过希望是讲哦，一只牌仔几10万，望讲中央会当提悬补助。 渔民爬去厝顶捡沙啊、白布棚兼地砖啊，但那时拄走，煞来也有风台接咧来，这些灾民心惊惊，趁天气好，赶紧整理家园，避免损失惨重。根据市府统计，即摆徛喺厝顶受损拢总1万桶户，即阵阁有2987户单要处理。毛里长平台邀志刚入灾区帮忙，希望灾民会使早日恢复正常生活。怕漏水，因为现在你这次台风要找那个修缮房子的也不太好找，所以先暂时盖帆布，遮一下雨水这样子。另外，将军北门这带的渔民趁食工具嘛受损甲真严重，这回嘛因为风势伤大，落地到渔港遮大细加起来300个塑胶牌仔，有7成拢海去，有的甚至沉伫海底，根本就找无。虽然这阵中央有公告补偿，上悬咱补助2万股，渔民是认为买一个成本就要几60万，补助根本就无够，因希望中央通放令补助标准，嘛通提悬经验。大概几百万的物件，像迄汽油迄一台40-50万，看补助迄1万块，话落落的，迄是要安怎去了？伊这是生财工具呢？2.5万，说实在的，可能连购买那个船的那个塑胶管的一个费用都太过这样，更不用讲说没有牌子的部分是没有做，目前是没有做理赔的一个方案。希望说业主或是相关单位提高赔偿的一个额度。但市政府表示，17开始嘛开放民众通申请厝损害慰助金，针对厝顶外墙损害等，上悬会当申请到10万块。厝所权人也是实际徛咧遮的住户会当提出申请，若无大的损失，补助金减半。另外，中低收入户会当搁另外发5000块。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。